然后有时候我们会 emo，然后对自己不自信啊，觉得自己不够好啊，不够优秀啊，觉得自己很难堪，然后想要把这样的自己藏起来，不想让别人看见这样的自己。其实 emo 很正常，它就好像其他情绪一样，生气啊、开心、兴奋、焦虑，这些都是很自然正常的情绪。那 emo 也是，就代表你在释放平时你累积很久不想要处理的情绪。所以 emo 本身是 OK 的，知道吗？不要觉得说 emo 啊，我就要立刻好起来，才会有人喜欢这样的自己，才可以活得比较体面一点。不要对自己这样苛刻啦。可以允许负面情绪的存在，拥有负面情绪不是一件坏事情。